完了，兄弟们，完了！我的密封箱完蛋了！我靠！我靠！我靠！今天吹大风，我的天啊！还好这个蜜蜂没有跑啊！早知道我今天就上来把这个给它拿掉了。哎呀，果然就出问题了。还好这边这一箱没有倒啊，这边这一箱倒了。今天被大风吹倒了，我靠，妈呀，我的天哪 ，Oh my god， 我靠，我刚才一看，我说那个防太阳晒的那个垫子怎么跑到上面去了？看看，跑到上面那里去了。然后现在这个箱子倒出来了，还好这个蜜蜂还在这里啊！我去，之前有朋友啊就建议我不要放这个，果然被风吹倒了。哎呀，这个都裂了！哎呀，我这个小蜜蜂，哎呀喂，心疼死了！把这个拿走先。哎呀呀呀呀！还有这个马蜂过来偷我这个蜜蜂。哦哟，怎么就倒了呢？太惨了吧！哎呀，还好的是这个蜜蜂没有跑。现在赶紧把它们弄回去。先把这个拿出来吧。哎呀，这个风实在是太大了，手机都给我吹倒了。现在这个把它弄回去了，我不敢像之前那样子放了。然后这边这一个的话没有倒啊，差点损失掉一小蜜蜂，还好没有压死，还好它那个蜜蜂也没有逃跑，可能是有那个皮在那里的话，它是不会跑的。这个还是比较牢固一点的，因为我上面放了这个砖块，然后过来看看这边这一箱，这边这一箱的话，那个挡雨的那个垫子，这个都已经被吹下来。今天刮了一场非常大的风，像这一块，我还放了这个砖头的，砖头都掉下来了。刚吃完饭了。然后我就看到那个泡沫垫怎么跑到上面去了，一看那个风箱，哎呀，倒了，哎呀，把我吓一跳，还好有惊无险。